投资手如弹一样的，你要借这个身体，旋转，是不是？
杀就拉，就打。就是我们在杀。哎，如果有时间发一点就发一点，如果有时间。加速吧，加速旋转吧，加速旋转力吧哈！如果你没有时间，这样把它打不死它，力量不够。那个，你上身有一点像足球一样的，那个深中心肌啊，啊深中心肌这边的、啊，我可以对到那边，我把这个打过来，丢过来就好。好，我们直接打过这边来，来，马上。我给旋转到这里，打一个反方向。Liberton， 啊 ，Liberton， please Liberton， 你看。Sebab dia pakai gini. Tak ada, tak ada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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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ak ada.来，我接受他的这个建议，这样，这个他就是这样，啊，这个，我的建议，我接受这个，明白了吧？力量最大，应该是我大，我们在这里大，打角度，这种球，你的大拇指在这个在脚边上面，你怎么打这脚边，打到人家场地去了？明白了吧？这个球，你都球在你身后了，你来得及吗？在大边，来得及吗？来不及。你看，我到了这里，看到，那自然面到边角去了。来，看我把这个面移过来。看到吧？我已经是这个面了，这一下子就了。看到吧？过去了。好，一旦我不想打，我又旋转，我一旋转到后转去了。B 和 B 知道吧？你这样没有错，我跟你说你错。B 和 B 球，我用力多了，明白了吧？我球都比你多啊！你能打进场地，这样过来能打进场地就很多了。我又能实现，又能对角。而且我不想打的时候，我一直想找到后场去了。你这样怎么打后场？你要，所以动作的合理，你们容易受伤，就是没有动作的合理。球教练从那边球你打20几打球，我不累啊，我就在动，动作合理。你动作不合理，你要说什么了？你打给我打起高远球，你就笑不笑？我打个高远球，我就这样就打。我用10%，你打高球100%，我打十场，你打一场就没底气了，我给打10了，10-1的关系嘛，啊，你看我这个位置啊，等下我再来讲，所以你这样永远没有空间多了，明白了吧？没空间了吧？cara yang lain pun betul. Ini yang harus diingat beberapa poin. Pertama, buka mulut, tangan kosong. Kedua, ini pemain di sini harus diatur. Harus keluar. Keluar dari sini. Tidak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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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Tidak